这啥女孩啊？那我拍的这都这地啊？快点，进去。来了。啊，这里边一个，每个里面都一个。上了没有？有。我看，我手里看到一个。那这个跟这是一样的是吧？你那摆了一条在哪了？哪摆了一条？没得。8万。摆的应该跟他差不多。啊，我大一些。8号位置。这价多少钱一个是？我请一个200下地，这边下地200，那边人那出百户。那不贵啊。而且机器很大。你这这不给小鸟了？给咱们小鸟了，都是老家。卖给多少钱一个？给人家多少钱？给人家多少钱一个？那谁敢多呢？我你这是活的东西，你知道吗？我出来了，那不是我给找的是，你看那一个大眼睛，看那大眼睛，我戳你吗？说的良心话，我戳你们是我坑你，你看我，你摆明了坑我。看了我一点劲，我靠，我都掏钱买的，这是我弟弟出的，我送你俩，对不对？那他买了他比